大家好，这里是学电脑点滴成海，我是婷婷。今天给各位粉丝和小伙伴分享第7个视频，电脑装上这著名音效增强神器普通声卡，必能音效震撼，让你的听觉美不可言。这个软件就是 Sound Enhancer 音效增强工具，软件安装步骤很简单，这里就不说了。但说下要注意的情况，很多粉丝安装这个软件后都遇到过，所以在这里有必要说下。软件安装完成后，右击声音图标选择打开声音设置，在弹出窗口中点击打开声音控制面板，在弹出的声音窗口中确认 Dual Speakers 这项已设置为默认设备。如果不是默认设备，自己要手动设置为默认设备。设备设置好后，播放音乐时，这2个位置都是同时有音量格在动的，如果没有证明设置失败，再重新设置下。好的，接着要注意看下 Sound Enhancer 软件是否开启电源按钮。开启成功后，里面有好多音效设置，因人而异，自己喜欢哪种就选择哪种。也可以自己手动设置自己喜欢的参数值，怎么设置自己高兴着来设置就好。下面来听一小段音乐，看下开启的效果和不开启的效果怎么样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自己试下，这软件音效真的不错。好的，分享到这里了。各位粉丝和小伙伴，如果你有什么电脑方面不懂的问题，或你有什么好的建议和想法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可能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如果你的评论留言没有回复的，你可以直接私信我，我会把你的问题加入到以后的发布视频中，不断更新出来。谢谢您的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分享，后期更多更新等着您哦。